观察庄严，佛土功德成就。这一句讲的是极乐世界。你看看极乐世界的庄严。它这个庄严怎么成就的？前面我们读过了，法藏菩萨48愿成就的。无比的殊胜庄严。阿弥陀佛建立极乐世界，为什么？不是为自己享受，自己的享受在长久观里头没有任何形象。极乐世界有形象，它没有变化。所以这个法界叫一真，跟十法界不一样，十法界是虚妄的。这叫一真，唯一真实。从自信所生所现，这个里头没有阿赖耶。往生的人所以带业，带业就是有阿赖耶，但是到西方极乐世界它不起作用。所以时间久了，自自然然就淘汰了，它不起作用了。时间久的时候，自然就没有了。我们讲无实无明的习气，自然淘汰了。那么极乐世界用什么方法？教学。阿弥陀佛每天教学不间断了。到那个地方去，常年的是去学习。佛讲经说法，你真听懂了，你真有悟处所以永远听不厌真正是所谓教不倦，学不厌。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天天有悟处，积小悟就成大悟，积大悟就大彻大悟。没大彻大悟之前，真的是靠阿弥陀佛本愿加持让你以没有断烦恼的身这个带业去往生的身，享受阿惟越致菩萨的待遇。这个是十方世界没有的，只有极乐世界一个地方有。所以说一往生的人皆作阿惟越致菩萨。
阿惟越致菩萨是十报图里面的菩萨，十报庄严图也就是法身菩萨同居图、方便图没证法身了，但是到西方极乐世界有法身菩萨同样的待遇，你的智慧、神通、道理听经接受教导的能力，都像法身菩萨一样所以为什么叫极乐？欢喜没有一天你不欢喜天天在进步嘛。没有一时不欢喜，所以叫极乐世界这个欢喜是从自信里流出来的不是得到物质上外面的享受，不是的，内在的觉悟我们在此地跟极乐世界那怎么能比呢？我们在这个世界修行，真正的功夫就是放下了。每一天都放一点，每一天都放一点，真欢喜世间人每一天想得一点，每一天都想多得一点，得的越多，烦恼越多没有得到的时候想得到，得到的怕丢掉，那个患得患失的心永远放不下所以他生活他说苦苦就这么来的菩萨的路上，菩萨路上悟处放下了，越放下越轻松，越放下越清净，越放下越欢喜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孔子都如是说诸佛菩萨都懂得，世出世间第一快乐的事情是什么？教学，教快乐，学也快乐真乐，这不是假的与性德完全相应。第二句庄严佛功德成就，第三句庄严菩萨功德成就。你看佛土那是学校道场我们学习的环境佛是老师，在极乐世界老师是阿弥陀佛而且在极乐世界你跟阿弥陀佛天天见面，世界那么大，人那么多，阿弥陀佛怎么能跟你天天见面？阿弥陀佛无量无边的应化身确确实实你天天看到他你在同居图里面看到的阿弥陀佛化身，
你在方便图里面看到阿弥陀佛现身，你在十报图里面看见阿弥陀佛发生，天天在一起，一时一刻都没有离开。不离开，又同时能亲近十方一切诸佛。为什么？弥陀有应化身，你也有化身你也可以有无量无边的化身而这个化身它真有作用，跟真理一样，没有两样不是像变魔术变的化身呢，它不能办事佛菩萨的化身能办事，能应化到十方世界，帮助诸佛教化众生他们通通能做得到都有这个本事菩萨这就是学生，往生到极乐世界去求学的极乐世界就这么单纯，世界无比的清净庄严，只有两种人，一种老师，一个学生，没听说有过往没听说有政治组织，没有，也没有听说有士农工商各行各业，极乐世界全没有。极乐世界好像是个大学城他什么都不缺乏，什么都没有，奇怪了每一个菩萨所居住的疗房我讲疗房大家好懂，都是变化所作，疗房里头干干净净，一尘不染，什么家具都没有，想要什么东西他就现前了，不想要就没有了，这多自在你说从我们中国去的，偶然想到的时候，大藏经，大藏经就摆在书架上了，不想的时候就没有了。我们想的时候，中国有一套好书《四库全书》，你看那四库全就摆在那里。一切法了，应念而生。你想它就有了，就现前；不想它就没有了，不用收拾想吃，那像皇帝的这个饮食皇帝吃饭是100道菜你这一动念的时候，100道菜就现前了不想吃就没有了。不用厨房不需要人去烹调这是什么？阿弥陀佛48愿威神成就
这个世界是真正得大自在，什么都不要操心了。老师无量寿，学生也无量寿。活动的空间，我们一定要晓得。今天我们在地球上活动空间不能超越地球。实在讲，就像做监牢狱一样你没办法超越地球像什么？在太空当中，还不就像一个太空船一样，在空中四面没有依靠，到底往哪里走不知道，没人晓得只晓得跟着太阳，但是太阳也是在走，太阳在绕银河系，银河系相比的时候一定也是在走，绕更大的一个星系，我们还不知道，太渺小了。这个渺小是迷惑造成的，你要一开悟不是这样的。开悟之后你只要到极乐世界，你的活动空间是遍法界虚空界。修到一定的程度，十报图还是有等级的，41个等级。到高层的能够入微尘世界，微尘里头有世界，你能够进去。能够用应化身进去。微尘世界里头还有微尘，那个微尘里头还有世界，重重无尽。经上明白告诉我们，普贤菩萨能入。凡是修净土的人，都是普贤菩萨。本经第2品品题就很清楚，贤供尊修普贤大士之德。所以极乐世界就是普贤菩萨的世界，净宗法门就是普贤菩萨的行门。我们在此地修修，每一天同学们在一起分享，都感到很快乐。那到极乐世界的路，我们无法想象了。我们这里道场不大，同学不多，到极乐世界，道场太大了，同学无量无边，数不清阿弥陀佛讲经，不要用扩音器，无需要科学设备。阿弥陀佛说法，没有一个人听不清楚，没有一个人听不懂。这都是本愿为生加持。